一会儿整理架上的衣服，一会儿调整袜子的摆放，不一会儿又要补满围巾和帽子。为了满足陆续上门的消费者，店家不时地补齐架上的商品。走进位在台东市大同路上的这间小小的店面，里头的服饰有大人也有小孩的，不仅从头到脚包括了帽子，还有冬天热销的雪靴。其他的商品你想得到的和你想不到的可说是应有尽有。一开始我们就是以服饰为主啦，那后来的时候就是想说日本的一些生活杂货比较特别，而且比较精致。那我们台东其实有一些很多喜欢日本的那些东西啊，然后没有办法出国去买，然后我们就是借由这样的方式，然后在台东这边开一间这样的店。这边的话，我们都是进一些日本的生活杂货，就是从食衣住行都有。都是一些日本小东西，这样比较特别，包括就是像一些厨具啊、砧板啊、菜刀，然后到一些比较特别的糖果，然后衣服跟一些水壶啊，这些东西都有这样。可爱造型的文具用品，还有一进货就卖到快缺货的红包袋，另外还有厨具、灯饰、迪士尼卡通明星室内拖鞋、便当保温袋，各式各样的特色小物，通通由店家亲自前往日本挑货引进台东。那其实大家接受度都蛮高，那尤其是这几个月都遇到就是新年啊、圣诞节啊，都会有人特别来这边买礼品，这样当做送礼的东西。为了满足哈日的消费者，店内引进的日货商品除了精致，也符合实用性。因此开业不到两个月的时间，店内的销售成绩相当的亮眼。我们大概现在就是一个月去日本带货两次这样。我们进的量当然是有限，可是就为了满足一些就喜欢日货的朋友啊，我们都会就是进一些比较新的东西，然后也不惜成本的，就是常常去日本带货这样。日式品牌的商品一直以来走在不退流行的趋势上，如何让消费者掏出腰包买单，考验着店家对消费者需求的敏锐度。只要用心抓住消费者的心，就能够成功抢攻流行市场。东台新闻林婉珍，台东市报道。